大家看大胃王，好看吗？太美了，是不是？猴哥，我们主角过来，你看，今天是个好日子，也是猴哥的生日，兄弟们。我们要去酒店吃饭，然后呢，大胃王跟老二也给猴哥带了礼物，对吧？嗯，在去酒店之前，我们先把这个礼物打开送给猴哥。这个粉色的是大胃王买的，对吧？老二啊，对对，老二买的，真不错。还有这个友谊就行了。啊，洗件衣服。猴哥的一个短裤啊，很好。T 恤对吧？前面是什么？一个小熊哈。哎，这件黄色的一定很好看，是吧？我猴哥又多了三件新衣服。看看老二，老二买的啥？哦，是个队服对吧？拜仁慕尼黑的球服，嗯，谢谢。有了球服，必须还得有个球，兄弟们。咱们送给猴哥的生日礼物是一个新的足球，这个质量好不好？好，谢谢老大。跟你平时踢的不一样，对吧？对，他很硬。对，哈哈，小魏王也开心了。抱好，我们出发，孩子们。出发。哎，今天把小宝贝也带着。我们今天全家一起出动，对吧？对。你知道老大为什么要带你去吗？知道。因为我希望你以后到人多的地方能够勇于表达自己，这是我对你的期望啊，记住了好不好？我们出发，兄弟们。开门上车。他们三坐后面，我坐前面啊。拜拜，小魏王。哦哟，好乖啊！哈哈，咱们现在出发，兄弟们。嘿，大车队，一会儿看看这，一会儿看看那儿。看牛。哎，他要看到牛，你看，好看吗？外面有牛。出来好奇的小勇是这个样子的，兄弟们。盯着外面的牛看呢，给大家看一下外面的牛。外面有牛，趴在那儿了，是吧？嗯，我过去学车，是不是？对，就从前面这个门进去的。猴哥学校大门，兄弟们，看了克里大学孔子学院。好大哦！他们这边环境好，对吧？对。猴哥学校门口这条路特别棒，你看，都感觉不出来是在非洲了。这里马上快到了，兄弟们，到站了，兄弟们，就是这里。目前几内亚最好的这个中餐厅了，这家酒店也是他们这个很多外交官啊，什么各国的总统啊，来几内亚的时候啊，就住在这儿。之前我们来过一次啊，今天第二次来。上面写的是我带了卡鲁姆，这边还是咱们中国人在经营的。哎，对，这两人再过来拍个照。今晚那个什么 Facebook 动态又有了。嘿嘿。给小魏王来两张，你们拍照拍的嗨了，小魏王一个人没人问了。OK， 刚好你看，骂娃也来了，吉拉普也来了。王先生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来，嗯，走。老二把这大蛋糕拿着，我五哥来还带个大蛋糕过来，伊拉普他妈妈做的，兄弟们。这个墙上都是来过他们那边的，来过这个酒店的政要，这边还有好多呢，你看，各国政要。咱们从这儿上二楼啊，这里是吧？按上边，这是往下的，是不是？所以说还得多带猴哥出来走走，不然上电梯上下都搞不清楚了。到站一楼啊，就是咱们说的二楼，这边说的一楼，这边是中餐厅，那边是日料。咱们在这边啊，今天我订的是那个西安厅。我们来过一次，对吧？对，上次来了体验还不错，它的这个环境也是挺好的，是吧？装修风格都是很中式的那种。
西安厅在哪里呀、啊？西安厅在哪里呀、啊？哎，刚好咱们直走就到了，兄弟们，这边是他家大厅哦，你看。啥时候关？西安厅。还行，挺敞亮一个房间啊。以前我们也是在，以前我们在右边那个包厢，对吧？从这边应该还能够看到外面呢。还能够看到外面，总统府就在那个附近呢，兄弟们。哎呦，好乖啊，兄弟们。哇，他一个。哎呀，太乖了，你看看，就有这样的孙子能不疼吗？是不是？就一个。哎呀，这个小嘴。多可爱！阿佑吧，在那里啊、哦，大家看，嗯啊，跟我互动了，你看吧，嗯啊，嗯啊，很开心呐，现在难得出来玩一玩啊，小魏王，这里，大卫，我来帮猴子捡浪，对。我们一起给猴哥唱一首，唱完以后咱们就吃席了。哎呀，不过这个造型还是很好看的。路太颠了，就看这个字，写的多么飘飘逸潇洒。路况太差了，鸡蛋都能叠散房了，何况这个是正儿八经几内亚特色啊，兄弟们，路就这样的路，咱们不能要求太多了。猴哥亲自来点蜡烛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哎，老二不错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小猴子，祝你生日快乐！耶，小猴子来！哎，猴哥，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了。哎，太帅了哈！开灯，给大家看看，我们菜已经上的差不多了，这个鸡啊牛肉啊什么的，那边还点了一个，给我猴哥点了一个虾，在那儿，这个上了一条这个石斑鱼，猴哥吃个蛋糕，对，哎呀，我们的小寿星，今天大家看开不开心？开心，太棒了，猴哥啊，希望你继续努力，好好成长，知道吗？大家都非常喜欢你哈，谢谢，嗯。举起手中的酒和饮料，我们共同祝福侯磊、侯赛雷生日快乐！干杯，来！干杯！来，侯哥生日快乐！谢谢。嗯，然后下面咱们就开饭了，兄弟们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啊、哦！叔叔阿姨再见，哥哥姐姐再见，拜拜，比心！哎，再见，兄弟们。现在老大在，他们在这里聊天，我去看一下外面，去看外面，嗯，人家现在要来结婚了，